欢迎来到我们的华尔街科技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刘英子。今天我们有几个激动人心的新闻要分享。首先，英特尔酷睿 Ultra 200系列移动处理器曝光，涵盖了31种规格，令人期待的性能升级即将到来。接着，华为智能眼镜2也迎来了新版本的推送， HarmonyOS 的升级让音频体验更上一层楼，支持多设备畅联，真是科技的又一进步。最后，阿里巴巴宣布出售银泰百货，虽然亏损93亿，但这也是他们战略聚焦核心业务的明智之举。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网易报道，科技媒体 VideoCard 近日曝光了英特尔酷睿 Ultra 200系列移动处理器的详细信息，涵盖了多种架构和性能层次，推出了多达31种规格版本。这一系列将包括 Arrow Lake 和 Raptor Lake 两大系列，其中 Arrow Lake 采用 Lion Cove、Skymount 和 CX Max 架构，Raptor Lake 则基于现有的 Raptor Lake 芯片。具体而言，酷睿 Ultra 200HX、200H、200H 和200V 等型号各具特色，满足不同用户的需求，使得英特尔在移动处理器市场的布局更加丰富。IT 之家报道，华为智能眼镜2在今日迎来了 HarmonyOS 5.0 的更新，版本号为 5.0.0.156， 主要优化了音频效果。这款智能眼镜采用开放式聆听设计，主打全天候智慧播报，具有11小时的连续播放时间，售价在1399至1999元之间。相较于上一代产品，华为智能眼镜2的扬声器设计更加精简，音质提升明显，支持多设备的音频切换，并兼容多种操作系统，展现出华为在智能穿戴设备领域的持续创新。IT 之家还提到，博主数码闲聊站透露，明年将有多款小屏手机配备6000毫安时的大容量电池，搭载高通骁龙8至尊版和联发科天玑9芯片。随着 vivo、OPPO 和小米等厂商推出的小屏、直屏旗舰机型，市场对便携性与实用性的需求愈加明显。未来的小屏手机将融合大容量电池、影像创新等特点，满足用户对高性能和长续航的双重期待，显示出小屏手机市场的巨大潜力。网易报道，阿里巴巴集团于12月17日宣布，将其持有的银泰百货100%股权出售给由雅戈尔集团和银泰管理团队组成的财团，交易金额约为74亿元，预计将面临93亿元的亏损。银泰方面表示，此次交易旨在强链补链，未来将在雅戈尔的支持下继续发展，提升零售购物体验。银泰成立于1998年，曾在2014年被阿里巴巴投资，并于2017年完成私有化，期间进行了数字化转型，建立了中国百货业首个数字化付费会员体系，线上线下销售渠道也得到了扩展。中新经纬发布的报告预测，2025年企业声誉管理的10大影响因素将受到多重因素的影响，尤其是人工智能技术的快速发展和应用，它们既带来了便利，也引发了安全、道德等问题，增加了企业声誉管理的挑战。此外，企业家个人形象与企业形象的深度绑定，使得一旦出现负面事件，便会严重损害品牌声誉。报告还提到，直播带货的行业问题频发，也导致消费者信任度下降，影响了整个行业的声誉。随着政策的持续发力和文化强国战略的实施，企业将有机会在良好的环境中提升声誉。新华社报道，中国网络文学正在快速出海，2023年海外市场营收规模达到43.5亿元，同比增长 7.06%。在上海国际网络文学周活动中，业内人士指出，人工智能技术和 AI 翻译的应用将助力中国网文的全球传播。阅文集团旗下的起点国际平台已上线约6000部翻译作品，并在2023年新增超2000部 AI 翻译作品。专家认为，中国网络文学不仅为文化消费提供了丰富的 IP 资源，也为其高质量发展赋能。此次活动还将举办多项交流活动，促进中外作家的互动与合作。网易海归学者陈建明在海洋科研领域的贡献令人瞩目。他在闽江学院地理与海洋学院担任院长，带领学生们探索海洋新物种，尤其是从马里亚纳海沟发现的马氏虫。陈建明强调，福州作为海洋经济强市，海洋资源的开发与保护至关重要。自2017年成立海洋研究院以来，学院引进了大量人才，承担了众多科研项目，并建立了多个科创平台，致力于推动福州的海上强势战略。他的国际背景和丰富经验使他在推动海洋科研和人才引进方面发挥了重要作用。网易阿里巴巴宣布将以74亿元人民币出售其持有的银泰百货100%股权，预计将面临93亿元的亏损。
此次交易标志着阿里在实体零售领域的进一步收缩，反映出其对核心业务的重新聚焦。自2014年起，阿里以高价收购银泰，但随着市场环境的变化，实体零售行业面临着盈利和增长的双重压力。阿里巴巴正在加速瘦身，出售多项非核心资产，以提高整体财务健康度。雅戈尔集团将接手银泰，旨在完善其时尚生态圈，显示出其对时尚产业的重视和未来的发展规划。网易 IDC 发布的报告指出，2025年中国 AR/VR 市场将迎来转折点，预计出货量将同比增长 114.7%。尽管2024年市场面临挑战，但技术革新和 AI 的应用将推动行业复苏。AI 智能音频眼镜的兴起为 AR 市场注入新活力，同时厂商们加速推出一体式设备和自研芯片，以增强竞争力。报告还指出 ，AR/VR 产品的价格段将更加均匀，推动用户市场覆盖度，商用领域对 AR/VR 产品的需求也将不断增加。随着市场的细分和技术的进步，未来 AR/VR 行业将展现出更多创新和多样化的发展方向。普银国际的报告指出，随着新能源汽车行业的快速发展，智能驾驶的重要性愈加凸显。激光雷达作为核心传感器，能够高精度地感知周围环境，并在智能驾驶系统中发挥关键作用。预计未来几年，车载激光雷达的出货量将持续增长，全球激光雷达市场有望在2030年突破1万亿元。中国激光雷达厂商在这一领域迅速崛起，和赛科技和速腾巨创等公司已占据市场主导地位，且其产品价格逐渐降低，有助于更多车型搭载激光雷达。随着技术的不断进步，智能驾驶正朝着更广泛的应用场景迈进。前谷歌 CEO 埃里克·施密特在一次访谈中表示，中国在人工智能技术方面的进步速度令人惊讶，甚至在美国加强对华技术限制的情况下，中国依然取得了显著成就。他指出，尽管美国曾在 AI 领域占据领先地位，但中国在过去几个月内迅速追赶，并在多个项目上与美国并驾齐驱。施密特强调，西方国家需要加大对 AI 的投资，以保持竞争力。他的观点反映了美国对中国科技崛起的担忧，同时也凸显了中美在 AI 领域竞争的紧迫性。在美国实施半导体出口管制的背景下，中国的半导体设备行业正在快速发展。尽管美国的限制措施使得中国在某些领域面临挑战，但也促使本土企业加大研发投入，提升自主创新能力。数据显示，中国半导体设备公司的市场份额逐渐增长，尤其是在成熟制程设备领域。与此同时，美国半导体设备制造商的对华销售额依然在增长，部分原因是中国企业提前囤货以应对未来的管制。整体来看，出口管制虽然在短期内对中国半导体产业造成了一定影响，但也推动了其自主化进程和技术发展。网易阿里巴巴集团于12月17日宣布将出售所持的全部银泰股权，交易金额约为74亿元人民币，买方为雅戈尔集团及银泰管理团队。这一举动显示出阿里巴巴正逐步聚焦其核心主业，并期望银泰在雅戈尔的支持下继续发展。自2014年首次入股银泰以来，阿里巴巴推动了银泰的数字化转型，建立了会员体系，并拓展了线上线下服务。随着消费趋势的变化，阿里巴巴在2023年明确了用户为先、AI 驱动的战略方向，出售银泰股权是其聚焦电商和云 AI 业务的重要一步。网易职场之旅的故事中，作者回忆起自己在三星工作的经历。初入职场时，他被三星的高强度工作和严格的考勤制度震撼。与欧美公司灵活的工作方式不同，三星实行军事化的通勤制度，员工需在早上8点前打卡，日常的会议和加班让人感到疲惫。尽管如此，三星的手机业务却在迅速增长，成为公司业绩的主要支柱。作者在工作中不断挑战自己，适应高压的环境，逐渐认识到韩国员工的努力与坚韧，以及三星文化的独特之处。网易 Framework 公司近日推出了双 M2 盘位适配器，适用于其 Framework Laptop 16笔记本。这款适配器支持多个 M2 盘位，用户可以通过它扩展存储空间，甚至加装 AI 加速器或转接台式机显卡。除了推出适配器， Framework 还将笔记本的 CPU 导热介质从液态金属更换为霍尼韦尔 PTM7958相变导热硅脂，以提高长期性能和耐用性。这一系列的更新显示出 Framework 致力于为用户提供更灵活和高效的硬件解决方案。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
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Stocks to rise and sometimes shiver. Economy goes up and down. In this game, we wear the crown. Startups popping like the news. Crypto fashion headline views. Diversify your gains and play. Ride the wave, don't miss the day. Markets moving, never still. Cash in hand, it gives a thrill. Fortunes made and fortunes lost. Pay the price, no matter the cost. Traders hustling 9 to 5. In the numbers we all thrive. Interest rates they steal the show. Up and down they always go. Recession tales, inflation tales. Smooth and rocky market trails. Bears and bulls they lead the dance. Every move a risky chance.